们的气象时间，要赶快来关心一下今天外头的天气状况。要提醒大家再忍一天，因为今天依然就是高温炎热的天气。要到明天的时候，受到锋面的影响，我们的温度才会稍微的往下掉个4、5度左右。所以今天白天的部分，还是要提醒大家外出的时候，防晒的工作一定要做好。另外要记得多补充水分，因为今天包含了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有花莲跟台东，都还是有机会来到38度左右的高温。那么预计是到了今天的晚间之后，锋面就要开始接近了，所以北台湾的云层就会开始增多。但是在整个白天的部分，其实都还是艳阳高照的好天气。好，另外呢，太平洋上面现在是有一个今年的第6号台风强密，它在昨天的上午已经正式的生成了，目前依然是一个轻度台风。好，但是在卫星云图上是看得不太清楚，我们就从这个台风的路径前视图带大家来进一步的掌握。好，目前强密它距离鹅銮鼻东南东方大概是还有2000公里左右，所以距离我们还是相当的远。那目前呢，它就朝着这个北北西要转西北的方向开始前进了。那要提醒大家的是，这个台风呢，我们要留意的是，在周日跟下周一的时候，它就会距离我们最接近。所以接下来就要看这个太平洋高压的强度是比较强还是比较弱，就会影响到强密它在往北上的过程当中，它转弯的这个幅度会来得多大。如果呢太平洋高压的势力比较偏弱的话呢，其实它就会稍微的远离我们。但是太平洋高压的强度如果还是偏强，强密台风就会更靠近台湾。所以提醒大家，就是还是要持续的关注相关的气象报道。那我们要提醒的是，如果在下周一、下周二要前往日本的观众朋友，就要特别留意一下了，因为目前强密台风看起来它的路径就是会直扑日本，而且呢，冲绳会是首当其冲的。好，再来我们从天气走势图要持续的来关注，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开始下雨呢？好，今天的部分就要提醒北台湾还有山区的部分跟宜兰的观众朋友要留意了，今天午后雷阵的范围是会稍微的增加一些扩大，所以就包含了宜兰还有整个北台湾，在今天中午过后都是有机会下起午后雷阵雨的。另外就是包含了中部以北的山区也要特别的留意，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整个平地都还是晴到多云的好天气。那么从今天的晚上开始，锋面就要接近并且影响我们，所以到了明天的时候，一整天天气都会是相当的不稳定哦，全台各地都是有机会下起局部的短暂阵雨。那尤其要特别提醒的是，中部以北地区还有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山区的部分，就要留意了，午后雷阵雨会来得更明显，而且雨势会比较大一些。所以提醒明天的时候，全台各地的观众朋友外出都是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出门。那到了周休假期的时候呢，锋面开始要远离我们了，但是要留意的就是中南部地区会变成降雨的热区，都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另外中午过后换成中南部的山区，午后雷阵雨会比较强劲一些。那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中部以北地区还有宜兰，从礼拜6开始天气又会开始好转，但是到了下礼拜1的时候，因为强密台风的外围环流就会开始影响到我们，所以包含了中部以北地区还有宜兰就要特别留意了，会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所以会稍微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好，再来我们从温度趋势图带大家来掌握一下接下来的温度变化。可以看到今天的部分，整个西半部地区依然就是红彤彤的，甚至台北盆地、新北还有台南跟高雄依然是紫爆，所以高温还是有机会上看到38度左右哦。所以气象署也已经针对了北基桃、还有竹苗地区、彰化以及南高屏，还有花莲跟台东，都是有发布了高温特报，所以今天的高温依然是上看36到38度左右。哦，但是来到了明天的时候，因为受到锋面的影响，我们的云层量比较偏多，开始下雨了，所以高温就会下滑。明天北部地区高温是落在30到31度，虽然感受上还是比较偏热，但是跟这几天比起来，会觉得已经有凉快一些了。另外，中南部地区高温是维持在33到34度，所以整体来说，明天的时候全台各地的高温都会往下降。好，最后小叮咛，我们有几件事情要提醒大家了。今天温度还没有降哦，高温依然是会来到36到38度，所以提醒大家外出的话，防晒的工作要做好，另外要记得多补充水分。那再来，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午后雷雨的范围扩大了，所以山区以及北部地区，今天外出的话，雨具最好还是要带出门。以上就这节气象资讯，提供给您参考。是中天，请大家多多支持哟。